蒙古国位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俄罗斯之间，被两国包围的一个内陆国家，是一个以亚洲人为主的国家。1911年12月28日，外蒙古宣布独立，沙俄以蒙古保护者自治。蒙古独立以来长期处于苏联沙统治，后来彻底放弃了传统蒙古文字，编出了富有色彩的文字。1911年12月28日，外蒙古宣布独立，沙俄以蒙古保护者自治。蒙古独立以来长期处于苏联沙统治，后来彻底放弃了传统蒙古文字，编出了富有色彩的文字。